我们现在应该要去做一件事情，就是把相关的注解打上去，让我们去理解我们刚刚做的内容是什么，然后哪些地方我们才能够知道说是需要修改的。好，开发人员聚集、户数收集、编辑，在这个聚集内容里面呢，好，我们来看一下。首先，这个就是定义。我要去收集100年的资料嘛，收集100年的资料，所以这边的话应该是收集100年的资料。好，所以我设了一个超连接，就连接到100年那一张工作表里面。再接下来呢？接下来我应该是去搜寻新北市，搜寻新北市，所以在这个地方搜寻到新北市，在民国100年那张资料表里面，新北市的位置，然后选取我要的内容，选取四季的户数。好，所以以前我们用肉眼来去看，其实现在我们不用肉眼来去看喽，直接可以用搜寻新北市的方式，然后来去找到，这样就找完了嘛。找完了以后，它是不是要进行所谓的一个复制？所以这边就是复制，就这边选到四个户数，然后接下来在这个地方它进行。复制，复制完毕之后呢，我们就要去贴，切换工作表，贴到指定位置，切换到 total，然后贴上，然后接下来下一格，